别动！我愣着干什么？把皮带拿过来！是。陈队长，这是干嘛呀？有话好好说嘛！韩旅长，冯大帅派你我两个旅打咸阳解长安之围，在我的弟兄们冒着枪林弹雨攻城的时候，你的手下在花天酒地抽大烟，这个城是我的旅我的弟兄们280个人拿生命换来的，你还好意思来抢军旗到冯大帅那表功吗？韩旅长，镜湖老弟，镜湖老弟，缴获的战利品全都给你，你把军旗给我行吗？你看你这么年轻，往后升迁的机会有的是啊。老兄，我这么一大把岁数了，韩旅长，趁着我的弟兄们还没发脾气，我劝你带着你的家伙，带着你抢来的东西，赶紧走路。曹连长，到。传达陈旅长命令。内外城警戒，不得扰民。如果有妄取老百姓一粒粮食、一颗铜板者，军法处置。是。哎呀，咱今儿就这么栽在陈静红这小子手里了。陈静红，骑驴看账本，咱们走着瞧。西安的围都解了，怎么还不见咸阳的捷报啊？他谭天军不懂军规，陈静湖怎么也糊涂了？属下这就发电报给陈静湖问问情况。等等，你马上给蒋总司令发令，告诉他，我冯某人的军队不是吃干饭的，打下了咸阳，稳定了甘肃，正乘胜东出中原。和他会书南京，配合他的北伐。是。还有，打下咸阳，破解西安八个月的重围，骑兵旅长陈静湖首功，报请擢升少将。大帅，
这陈近湖可是北方共产党首领李大钊的人呢。哈哈哈！共产党怎么了？为国效力就该着手，联陕固甘，联晋图豫，这个策略就是陈近湖提出来的。我自愿加入中国工人阶级的先锋队共产党，一生为解救劳苦大众而奋斗，一生为解救劳苦大众而奋斗，为最后在世界上实现共产主义而奋斗，为最后在世界上实现共产主义而奋斗。近湖，你要记住，你是我们党在关外发展的第一名共产党，你要把自己作为一粒种子，让共产主义在这片土地上生根发芽，长成苍天大树。李大钊同志，您的话我一定牢记在心。小哥，万豪，你想什么呢？没什么，我在想啊，虽然我们拿下了咸阳，但是我们不能这样撒手就走，战乱之后还得还百姓一个安定的生活秩序。哎，今天是个高兴的事儿，咱啊得出去喝两杯。第一呢是庆祝咱们攻打这咸阳成功，第二呢，您即将升为少将军衔。少将？对啊，冯大帅已经上报了蒋总司令，要给您授少将军衔，现在来电报催您好几回呢。也是，值得喝两杯啊！到时候咱们的旅扩编成一个师，我们共产党有这样的武装，就是李大钊同志知道了，他也得喝上两杯。走，喝他个一醉方休！哎，走走。冯玉祥率领十几万北方健儿，全数归属国民革命政府，配合他北伐大军建功立业，难道提拔个少将的权利都没有吗？总司令，外面传言你给李大钊做朋友，又去苏俄访问，是被共产主义赤化了？哼，我冯玉祥打倒军阀，安定国家，怎么就被赤化了呢？这是实现中山先生的治国大略。总司令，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你出去吧。哎，这邀功请赏怎么没把咱们缴获的军旗带来啊？南旅长，兄弟是没脸来邀这个功了，就算是论功的话，也该给那些为革命捐躯的弟兄们，你说呢？陈旅长，您高升以后可不要忘了兄弟啊，那咱们也算是一起出生入死呀。啊两位旅长，总司令在书房等你们，请跟我来。请。对不起，二位请留步。总司令，人已经带到。两位旅长，今天本应该为你们两位庆功接风，可是冯司令，您这是？大帅，您的大礼卑职承受不起。我冯某人不爱绕弯子，今天啊，我就对不起两位兄弟了。
这是国民革命联军蒋总司令任免令。冯部、谭陈两旅官兵冒死奋勇夺占咸阳，解脱西安重围，为取得北伐战争最后胜利，甘为前驱。本司令殊感欣慰，特奖励两旅官兵大洋各5000元。此因谭天军旅长年岁已长，不宜久在行伍，特准回乡颐养天年。旅长陈静湖文武兼备，另有任用。自命令宣读之日，着即交割军务，由冯司令另委任军官接任。司令，国民革命军总司令，武汉行营蒋中正，民国15年10月4日。卸磨杀驴，大帅，老蒋他是卸磨杀驴，大帅。旅长，说话要注意分寸。分寸。蒋中正，我是你老了我。哎，拿去。陈长，请。大帅。这个疯子，端倪心窍。陈静湖旅长，你有话要说吗？我只想说一句，蒋总司令处事如此不公，必将令天下有志报国之士寒心。静湖，来，坐。你听我说，我和老蒋握手言和刚刚几天，我不方便为你军阶的事和他闹翻了。我刚承认他这个总司令，总得顾个大局吧。你文武双全，前途远大，共产党、国民党都在为挽救民族危亡而奋战。我看你离开共产党到国民党这里来，照样可以实现你救国救民的抱负。只要你表个态，你军阶的事儿没有问题。至于你的旅马上扩编为整编师，你就是师长。冯总司令，恕我直言，我在您的国民革命联军带兵打仗报效国家，是经过我党北方局批准还有大钊先生的推荐我才来的。而且从我加入共产党的第一天起，我就没有想着升官发财，没有人逼我这样做，我都是自愿的。韩爷，要我说您犯不着上火啊。有句话说得好，叫此处不留爷，自有留爷处。您家有良田千亩，窑藏大洋无数，这裘旅长有什么可留恋的啊？你知道个球啊，这年头有枪才能保得住钱，有钱才能升官，升了官才更能捞钱，知道吗？老蒋为什么抓着枪杆子不放啊？冯玉祥为什么又投靠老蒋啊？还不是为了钱枪。冯总司令，您找我来了。静湖，我找你来有一件事情和你商量，除了和守长兄的交情，我也舍不得放你走啊。我想让你到蒲城县当县长，那里虽说贫困一些，但不会让你一直窝在那里，有机会总会让你大展雄才的。冯总司令，这个事情我还得请示一下李大钊先生。我已经征求过守长兄的意见了，你可以带一个连去上任，一来可以保护你的安全，
另外，我还有一件大事要委托给你。陶营长，到。总司令，锦湖，我在蒲城县建了一个大军火库，那可是咱国民革命军一大半的家当，我让陶营长把它管起来，你呢，把陶营长和军火库还有蒲城县的军政大事一起给我管起来。是。大钊同志，希望我能继续留在冯玉祥部队观察形势，看看有机会能再多争取一些进步的中下层军官。你呢，按照北方局的指示，把我们在冯玉祥部队的同志带回内蒙去，一定得注意保留好这些珍贵的革命种子。大哥的话我记在心里了，不过以后您一定保重，因为现在蒲城的形势很紧张，以后有用得着弟兄的地方您随时召唤。保重。另外那十几位同志我已经安排好了，就在前边等你。好，再见。旅长，咱们什么时候去蒲城？明天动身。对了，以后叫我县长，陈县长。对，您已经高升为七品县太爷了。没想到我陈静湖也要唱一出《黑旋风》里的乔作牙。乔作牙，梁山好汉的戏，武戏文唱，热闹着呢。英子，有什么好看的？回屋去帮我碾药。爷爷，我觉得这个新来的县长不像是耍猴卖膏药的。两三年没来县长了，来了一个还是邱八爷，有啥看的？回屋去。爷爷，学校都一年都没开学了，破屋烂瓦的。不知道这个新来的县长会不会回来？这年头啊，哪个当官的为老百姓办事？我说你呀，就死心塌地的跟爷爷学医吧。你带几个弟兄先到城里查看一下地形，剩下的在这儿等我，我自己进去看看。是，旅长。哎，不长记性，叫我县长。我还是愿意叫你旅长，怎么叫叔父。一班，给我来。他们准备待命。来来来，走。太爷，太爷，他来了。你急个球啊，谁来了？陈静湖啊，他到咱们这儿当县长了。
千里做官只为求财，这个穷的兔子都不拉屎的地方，待不了几天那就得滚蛋。老爷英明，那也得给我看住了。我知道这小子的脾气，新官上任三把火，看他怎么烧吧。好，我这就派人去办。来，你去看看我那个武成器的同族兄弟回来没有。好。小子，县长你也敢冒充？你也敢屁眼里插哨头，冒充大尾巴狼啊？你也不打听一下，哥们抓了几个像你这样的家伙了？说，枪哪偷的？小子，你要是不会玩，趁早把枪还给大爷。信不信老子毙了你？局长，什么事？你们说我这县长是假的，国民革命军骑兵旅旅长陈静湖该是真的吧？您是陈静湖旅长？县长？不，旅长大人，我们有眼不识金镶玉，您别生气，别生气。哎，对，您别生气。本人现在是国民革命政府武城县县长，你们一个个报上名来，说清楚各自的差事。从今儿起，不，从现在，本人开始点卯。是。大家听好了，县长大人要升堂了。瞎喊什么？本人不是大清朝的县太爷，重新喊，县长要办公了。县长大人办公啊！县长大人办公啊！说，你们家的五亩河川地是不是谭爷的？那片河川地，我有地契文书作证，那是我爹和谭铁军他爹分家的时候分给我家的。他谭铁军仗着钱多势大，巧取豪夺，我谭武不服。好啊。我知道你有地契文书，可能一会儿就是张废纸了。村长，大爷，翻到了。知道吧？明年一开春，那五亩河川地就是我谭家的了。谭铁柱，你一手遮不了天，会有报应的。好，好啊！我等着，我倒要看看。有什么保佑？局长，这个地图不合比例啊，这个浦城县这块地形只是一个看不清楚大框啊。行了，知足吧，有这就不错了。明天啊，你带几个人跟我一块下去，一个乡一个村的下去看看。我是外来的，要在这儿当县长，也得下去体察一下民情，了解了解老百姓日子过得咋样。还能咋样？衙门里的警察和书办都穷得叮当响，老百姓啊还有啥好日子过？要么说呢，咱们得办点实事。你没听那戏里唱，当官不为民做主，不如回家卖红薯。28。34。21。33。
来了。跳叔，怎么了？哎，快，拿纱布。哎，是谁把你打成这样了？还不是那个团结舅，他愣是把我爹封的那块地给抢走了。这个团结舅仗着在舅队里当过旅长，回来就作威作福，难道就没人能管得了他？张叔，我觉得你可以去找那个新来的县长告状。那任县长和谭天军还不是穿一条裤子的，告了也是白告。我觉得这个新来的县长和以前的那些不一样。快，拿出去。哎，只能死马当活马医了。我觉得你可以试一试啊。那行，李大夫，天一亮我就到县衙门告状，到时候你得一定给我做主啊！你放心，孙家的文书是我一手帮你们写的，我都能倒背下来。到那边躺着，我给你再看看啊。九夜深，竹下青。寒无尽天有月清，寒气三雪地气阴，长夜对道亲就大家庭。月照亮的南山，一朵月儿。爹，别人找您抓药了。我不是把太阳先给抓。不成成哟，老君也流失，我流光。算了，大哥，我有冤枉，我要见县长告状。行，县长大人很忙啊，以后再来，听到没有？求警察大哥开恩，我有天大的愿望要求见县长大人啊。这样吧，你先把状纸留下啊，回家等着去，好吧？我没状纸啊。没状纸？那你告谁呀？我告谭天俊。谁？不是谭武，你没病吧？啊，你告你家族哥哥谭老爷，趁早给我回家歇着去。散。有天大的愿望要见县长告状，你们不让我们进，我就一头就撞死在这衙门。大胆刁民，你敢死我就敢埋，你死给我看看。哎，爷爷。怎么回事？出去看看。是。松井可以吧？怎么回事啊？哟，县长大人，他可是自己撞的啊。哟，这位，您是县长大人？对。我要告状，可他们不让我进去呀。有这事儿？县长大人，怕耽误您休息吗？怕您受累啊。来。这位兄弟，有什么事儿，有什么冤，进里头跟我说去，赶紧扶上。是，赶紧的。老先生，多谢老人家及时出手相助，改天陈静湖一定把药费送到府上，谢谢。哎，老先生，您放心，这钱我一定亲自送到。我不是找你要钱的。是给谭武作证的。哦，这位小姐是？哦，这是我的孙女，也是谭武的证人。好，请。
陈旅长。哎呦，谭旅长，你看你来蒲城县多日，谭某也没有来得及给你接风洗尘，今天你倒想起探望谭某来了。里边请。谭旅长，接风洗尘的好意我领了，我来是有个公事儿，本来是应该让警察请你到县府去解决。哎，我看在咱俩同在冯司令手下共过事，我就亲自到府上拜访。公事，好，陈旅长，不管公事私事，既然今天你来了，到府里喝杯茶总可以吧？那就打扰了，请。谭红说要开好了，回去煎着喝，有我爷爷作证，你就放心吧。哎，谢谢。哎，谢谢。且进，每日各服一次啊。谭红说慢走。爷爷，嗯，我觉得这个县长还算是说理。哎呦，这谭武他是诬告你啊。我府里的下人去过谭武家不假，那是我看着快过节了，让人给他送点吃的喝的，毕竟是同族的兄弟嘛。没想到他反咬一口，那个李依晨也不是好东西，我听说十几年前他就是革命党。谭旅长，我这该说的话我都说了，我是真看在咱俩都在冯司令手下共过事儿的面子，我想让你自己出面了结此事。该把地契还给谭武，你就还；该给人出钱治伤，你就治。你要真是给台阶也不下，那我也没办法。告辞。哎，陈旅长，吴管家。谭爷，金虎老弟，这是谭某的一点心意。谢谢，你的心意我领了。谭旅长，你要是真有这个心，就让我少写一份判决书。他娘的，不识抬举！你知道个球啊！你什么意思？好汉不赢前三盘，这招棋咱让他。有啥事儿快说。队长，您到蒲城县办的头一个案子就旗开得胜，把那个土匪刀客起家的谭天军给镇。还没到山公堂，他就官认输了。知道这叫什么吗？这叫不战而屈人之兵，善之善者也。我说我本来就是当将军的料嘛，人家蒋总司令看不上咱。桂枝三钱。啊。桑白皮三钱。麦冬两钱。老弟，从外向上看，你是三焦堵塞，寒火相冲。我给你开个方子，保管见效啊！去拿药去。哎呀，陈县长，让您久等了。李老先生德高望重，侠骨仁心，名满一方，镜湖早该登门求教。啊，不敢，不敢。老朽不过是雕虫小技，祖孙二人糊口而已。请坐。您请，您请。请赐教。老人家，那天幸亏您及时出手，救助了告状的谭武，没让一个平民百姓
死在县政府门前，当时我就答应这个药费该我们出。救死扶伤乃医者之本分，不敢言谢。不过老朽倒有疑问，不知县长可否坦言相告？啊，您请讲。县长感谢老朽救助了告状的谭武，是不是怕谭武死在衙门口有辱官声呢？哎呀，老人家，您是完全误会了。首先，国民政府不是封建社会的旧县衙，我本人也不是旧社会的县太爷。国民政府当以孙中山先生的三民主义行政之法，丝毫没有想到个人名声的毁誉。县长千万不要见怪，老朽直言了。老爷，哎，快给陈县长上茶。稍等一下。哦，老人家不必了，我还有公务在身，改天再登门求教，告辞了。县长慢走。陈县长。李小姐，什么事儿？嗯，我在县里面的城关三小教书，可是学校已经一年多没有开课了，学生们都等着上学呢。哦。你说咱们俩怎么越活越糊涂呢？就是没看出来这个县长是什么样的人。哎，偷鸡不成蚀把米，这回好了，警察把自己挂了。哎，你说这个县长斗得过谭天军吗？谭天军带兵在外，家就是老虎洞，哪人县长敢摸人家老虎屁股？县长，哈哈，我陈进福敢摸老虎的屁股。你说你们俩是想将功赎罪，还是想让曹连长派几个弟兄把你们给捆上，在县城转上几圈？县长大人，千万不能游街呀，不能游街！怎么说，我们哥俩在城里算是个有头有脸的人，不能游街啊，县长！我不信，县长大人是真的，真的，真的。好，既然他们说的是真的，郝连长，把任务给他们交代清楚。要是这个差事还完成不好，那就两罪合一，军法从事。是，旅长。来了。哎呀，各位，不好意思。诸位都是本县城有头有脸的人，都是有名的财主和乡绅，把大伙从暖烘烘的家里请到这儿来，近乎有点于心不忍，先给大伙鞠躬啊。可是我听说咱们浦城县县城共有八所小学，而其中的五所因为办学经费不足，马上就要关门，一大半的孩子都受不到应有的文化教育，我更是于心不忍呢。人心都是肉长的，我想在座的各位也不会无动于衷吧。可能我说的不够明白，这位是我们城关三小的李鹤英老师，他义务教书，分文不取，图什么？就是图让咱们的孩子有文化，再也不当睁眼瞎。请李老师说几句，可能比我更有说服力。请。古城的父老乡亲们，我是城关三小的老师李鹤英，很高兴今天大家能来这儿。这儿的孩子们已经一年多没有开课了，
其实孩子们都很希望能够上学。等等，不好意思，两位警察兄弟，你们不能从这儿带走谭爷家的人。吴管家，这回真不行，你顾着谭老爷的面子，哥俩管不着，可我们也得顾着自己的饭碗，不是吗？吴管家，吴管家，给两位警察兄弟每人两块现大洋，人先让他们带走。还是谭老爷爽快啊，我们县长说了，你要是找他就去城关第三小区。拿着吧兄弟。哎，忘了在哪儿动了一宿了。你们谭家的钱啊不好花了。走走。哎呀，警察狗子也他妈冲人了，真是太阳从西边出来了。先让他们乐呵几天，你马上派人通知山上，就说我想见三爷了。我这就去吧。刚才李老师讲得好，咱们中国为什么国力衰弱，老受洋鬼子的欺负，我们为什么落后人家这么多，说到底就是教育跟不上。各位都是县里头有才识的人，本县长找你们来，我想诸位心知肚明为什么。陈县长的意思大家也都听明白了，无非就是捐资助学吧。可是我有一点不明白。好，请讲。本县的第一大财主谭天君为什么没有来？怕是县长和前几任县长一样，强龙不压地头蛇吧。谭天君要是捐一千大洋，我藏我人任捐两千。谭天君愿出两千大洋，第二小学的费用我全包了。好，不就是这个事儿吗？刚才各位任捐的数字我们都记下了，倘若一会儿谭大财主要来任捐，各位可不能反悔，我是军人出身，如若说话不算数，那就是义务军机，要军法论处。我们说话算数，就是不知道陈县长你能不能请到谭大财主来。报告。谭天君来了。各位乡邻老友啊，谭某家中有事来迟了一步。陈县长，各位，这些年谭某在外带兵东打西杀，家中虽有些好田，可对家乡报效太少啊。这捐资助学是功德无量的大事儿，谭某义不容辞。还有一层呢，就是陈县长曾是和谭某同在冯玉祥大帅麾下效力的同僚，我们生死与共过呀。啊，生死与共过，承蒙陈县长看中，谭某愿任捐县大洋2100块。好，吴管家，马上回府封2100块县大洋送来。我这就去办。陈县长，我再加200县大洋。我陈老弟，你说的每一条谭某都照办。谭旅长，你的手下不但打伤人，而且平时鱼肉百姓，欺男霸女，不该惩罚吗？手下犯错你没责任吗？这个事儿我暂时不上报陕西督军府，
就是给你个机会保住名声，你还好意思跟我讨价还价？陈县长，行，有你的，谭某佩服。哪里哪里，我还要代表浦城县国民政府感谢你慷慨解囊。三爷，现在想见您一面还真是不太容易。韩里长太客气了，山上的弟兄都等着吃等着喝，我是实在脱不开身呐。三爷兵强马壮，谭某现在是虎落平阳了，那是咱们哥俩的交情，不能忘，不能忘。好，三爷果然爽快。此次请三爷下山是有一事相求啊。不凡直说。这蒲城县来了个新县长叫陈静湖，三爷可有耳闻啊？嗯，这个陈静湖识古不化呀，是挡在你我发财路上的一个阎罗煞。你的意思是必须除掉？但是我的人有点不方便，所以好说，只是这杀县官可不是件小事儿啊。只要事情办得顺利，事成之后你我的发财路通了，一切好说。好，这事儿交给我了。好，明天是中秋节，兄弟们下山痛快一下也是常理。这样，我明天白天安排你们进城，我要的事情你们做好，其他的事情我不插手。好。阿爷在门口偷听呢。韩爷，事关重大，免得后患。先关起来，先关起来。这贴完了，你们就可以回家过节去了啊！啊，对了，你们都是识文断字的，给提提毛病，看有什么不通顺的。实在也瞧不出什么毛病来呀。是啊是啊，县长是南开名校毕业，有名的辽西才子，文武兼备，我等实在不好品评大作呀。虽说静湖念过大学，但是我行伍多年，文笔早已胜数。我心里头十分清楚，你们打心眼里瞧不上我们这些当兵的。我也说句直话，我们这些军人也瞧不上你们文人酸文假醋、唯唯诺诺那套。不管我是当县长还是你们当县吏，咱们都是给父老乡亲办实事。说白了，我有什么不对你们可以提，你们有什么不对我也不留情面。再说句不好听的，有话就说，有屁快放，我就想听个实话。县长，您说话可算数。哎，我陈静湖上任三个月，有什么说话不算数的，有什么骗人的，你给我点出来。县长，我让他说。县长，您和曹连长他们的薪水省总督府发了，警察兄弟们的薪水省警察厅也发了，可咱县政府20多个书办文员还没法过节呢。哦，有
有这事儿？嗯。看来真是我的错了。曹连长，进来。他也在里面等你。局长，这是我们警卫连弟兄所有的积蓄，除了顾家社会家的都拿呀。好，这些是我的，这些钱除了我的不用还，这些弟兄们的钱都是暂时先借给你，等过了节，我亲自写公文向督军府催养。县长，真是太谢谢你了。不过，督军府是不会给的。照老例儿，县政府文员的薪水都是从本县税收里开支的。胡扯！你们不是不知道，蒲城县连受两年灾，怎么忍心从百姓手里再收税？这个事儿我找督军府办。就这么定了，趁着天没黑赶快把这些钱给那些没领薪水的同事送去吧。啊，陈县长真是霹雳手段铺设刑场，他在这儿当县长，蒲城人民有福了。走吧。难得中秋佳节，咱们弟兄也能团聚团聚。来，三爷。谭爷看得起弟兄们，没说的。往后，弟兄们听您的调遣。谢三爷。走，来干。静华，明天你就要去凤仪乡的军中了。为了咱们党的事业，你要做好种种艰难困苦的准备，包括物质上的清苦、感情上、精神上的孤独，甚至还有生命的危险。先生，请放心。自打您开始准备让我入党的第一天起，我已经做好了把这一生交给党的准备。来来来，快进来快进来。局长，你看都谁来了？是不在家好好团聚跑这儿干啥来了？县长，哎，你们还不赶紧把东西拿出来。哟，这县长，我们呀，老婆孩子都在当地，天天团聚。您呢，一个人孤身在外，我们大家伙呢，不忍心让您跟一个人跟这过，所以啊，就来陪陪您，对不对？这在家心里一直总是惦记的。是，县长，虽然您关了我们哥俩一宿的班房，但是真教会了我们怎么做人，怎么当差。不恨我？不恨。来来来，坐坐坐，谢谢谢谢谢谢，坐坐坐。县长，这大过节的，你也想家了吧？能不想家吗？我也是人。我老家热河建平县，我参加国民革命军打击军阀，这些人对我恨之入骨。那年我家七间平房全都烧成了白地。我家八口人，县长，以后这样，您把这儿就当成您的家，我们既是您的下属，也就是您的兄弟，是吧，大伙啊？对。好，
弟兄们有这句话，我陈静湖足慰平生。今天过节，咱就好好的喝上一杯，开酒。哎，咱们俩先出去看一下。来叫你这行了，谭武，你怎么又来了？你家地契陈县长已经给你要回来了，把你的那个谭府家丁也都游街示众给你出了口气，你说你又来了，我看你是不想让陈县长好好过这个中秋节。这回啊，你让我进我也不进去的，今晚上我就是送这个灯笼给县长再谢一曲。蒲城县长，哎，我说谭武，你送这个灯笼到底什么意思？你们这些警察老爷，女王就会帮着有钱人当差，就连这个是啥意思你们都看不懂。怎么了这又是？刘县长啊，谭武，你别卖关子了，这到底什么意思啊？唐武叔的意思就是，自从陈县长来了之后，古城的百姓就见到光了，是吧，唐武叔？李老师，你也来和县长过团圆节啊？陈县长，爷爷让我送盒月饼给您。啊，谢谢李老先生，还费心了。爷爷还说要替全古城的百姓都谢谢您呢。那个，我就不久留了，我要回去陪爷爷了。啊，走，李老师，那大晚上的我送你回去吧。啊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我认得路，我先走了。好，大兄弟，既然是过节，一块到里头高兴高兴啊！走走。唐爷，我走了。记住，张大发家的钱都在他二伯爷的本柜里藏着呢。赵老七精得像鬼，得用刀架在他脖子上。知道了。只要弟兄们把外面一搅乱，就该轮到我了。你放心，县衙那边我亲自下手。我等着你们的好消息。曹连长到。局长，虽说今天是过节，但我心里头还是不踏实。我听说经常有刀客土匪进城抢劫，通知弟兄们辛苦一下，跟我巡城去。是。
钱。快回去！是。开什么枪？找死啊你！这一定是狗日的谭天军指使的，冲我来的。团长，集合警卫队，保护现场。是，快走。不好了，顾北把我爷爷给杀了。啊！爷爷，哎呀，不要紧吧？不要紧。啊，可惜了我那点药。哎，陈县长，恕我直言，咱们蒲城和临县的交界王子窝山是个匪巢，那些土匪每年都会进城敛财，匪患不除，何以安民心？老三这个蠢货，陈静湖这小子太狡猾了，这次算他命大。枪既然打出去了，就不能收手啊。对，必须除掉，免得后患。哎呦，我说你们两个大老爷们儿，怎么到这个时候连这么点主意都没有了？站着说话不腰疼，你出个主意我看看。我早就给老爷想好了，不就是破点财吗？好，太太的主意太好。什么主意？说。旅长，我已经查清楚了，昨天晚上袭击县城的就是王子国山上的土匪。这些土匪刀客以前都是谭天军当民团团长时候的拜访兄弟。昨天晚上的袭击和谭天军有联系吗？还没查清楚。嗯，王子国山的土匪仅靠我们一个连的兵力清剿不了，我考虑请杜万豪带兵支援一下。是，我这就去给杜大哥发电报。陈县长，李老师，谢谢你，要不是你的话，这几百个孩子们就失学了。我还得谢你呢，要不是你及时给我反映情况，我俩眼一抹黑，我哪知道咱们县里的教育这么艰难。李老师啊，你赶快通知那些回家的老师，让他们赶快返校，咱们一定按时开学。放心吧，这个一定办到。旅长，杜大哥回电报了，我给立即出兵支援。太好了，这是如虎添翼，帮了咱们大。旅长，旅长，旅长，来人呐，快！你们怎么能留下？县长，快去叫医生！快，快，快！县长。这怎么了？我这是县长。啊，县长，放心，没什么大碍，好好歇息啊。何连长，哎，县长的
令吴全身急火攻心，是另有隐情。你们先出去吧。请说吧，李老先生。他今天都吃了些什么？还是您怀疑吃的东西有毒？十有八九砒霜中毒。那我们找药不要紧，亏了他身子骨结实，最后并无大碍。不过这时候他需要静养啊。我知道了。县长的药我让英子熬好，亲自送过来。你呢？别让不可靠的人接近他就行了。啊，嗯，明白。太爷，太爷，得手了！太爷，什么得手啊？兄弟们看到姓曹的，把李一晨匆匆忙忙的接到县衙去了。李一晨？对呀、啊。陈景湖没死？不能吧？我可是告诉过那个警察，如果干不成这事儿，我就灭了全家。如果干成，韩爷赏给他二亩好地。看来这个事儿咱们得另打主意了。爷爷，我们让陈县长上咱们家来养病。你呀、啊，赶紧熬药去。哦。我醒了。李老师，你和你爷爷都是好人啊。别说这些了，先赶快把药喝了吧。呀，药都凉了，我去给你热热再喝。哎，李老师，要不我去吧，去睡。啊。起来！来人，抓起来！起来！曹连长，曹大哥，我不干，他们会杀了我全家，我没办法呀。说，谁让你干的？我说，我全都告诉你。老人家，这两天多亏了你们爷俩精心照顾，我好多了。你在浦城县大酒楼是在炖土豆喝酒的事儿，全县都传开了。国民革命军占领区的县长都像你这样，中山县长也该瞑目了。可惜的是啊，爷爷，您还不知道吧？陈县长还打算派人到王子卧剿匪呢。这不比带着一锅土豆去赴宴来的大快人心啊？这可是太好了，
在你以前的三任县长都暗地里和王子窝山上的土匪称兄道弟，那可真是官匪一窝呀。老人家，我听得出来，看来您对当前国民革命的成果很失望。老夫跟你说实话，16年前我带着儿子参加了武昌起义，他们夫妻俩双双战死在攻打枪械局的路上。宪宗李坐古以后，国民党很多人升了官，可他忘了宪宗李的遗训。老夫实在是看不下去，还带着孙女儿到这里隐居，不能依国，只能重操旧业，治病救人了。老人家，没想到您是民国首义的元勋。晚辈失敬了。不敢，不敢。爷爷说了，他从你身上看到了国家还有民族的希望呢。老人家过奖。老人家，静湖在浦城做事期间，还得请您多多指教。县长大哥，你就跟爷爷别再互相吹捧了。那个，你叫陈县长什么？老人家是这样，那天我们在学校聊起来了，我大他几岁，我就让他直接叫我大哥了。为此，本大帅希望谭将军为内应，以本部人马手举一旗，配合本大帅留在陕南的余部人马，袭取蒲城县冯玉祥军火库，先占蒲城县，再夺咸阳，以待配合大军反攻西安奏凯之日，另有声赏。谭爷，人家出手可是个中将师长，这下回呢另有声赏。声赏啥呀？是不是给咱一个陕西的督军做做？有奶便是娘，干了。冯玉祥连个旅长都不让我当，人家一出手就是个中将啊。不过得先要个好价钱呀。太爷，我看是不是应该先让他们把陕南的军队指挥权拿到手。好小子，不愧是老爷我肚子里的蛔虫，就这么给他回信。我看是时候让陶大明这个棋子儿活跃起来了。这小子喜欢什么呀？上次他对咱的二姨太。二姨太吃不到拔套不着狼。你马上派人通知山上，就说让三爷带人下山跟我会合。我这就去吧。旅长，这才叫路遥知马力，我乱思忠臣呢。他冯大帅就想起咱们来了。话可不能这么说，咱们不是给冯玉祥个人看家护院的，我们是经过党的北方局和李大钊先生同意的。这我知道，旅长。可是我，你小子这还想当将军呢？兵书上怎么说的？凡是欲则立，不欲则废，这都记不住。是，那我马上去军火库一趟，再看看这个陶营长的防务。又草率了不是？你的关节够吗？还得我去。说了多少遍了？后排仓库前的排水沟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挖？万一要是山上仓库出了仓库权益怎么办？这个西安那边一直就没把钱拨下来。胡扯！咱俩头一回在冯总司令那儿见面，他就让军需处拨给你5000块大洋，对吧？不会这钱？不会不会，在下一直忠义职守，绝不会贪污一块大洋。行了，3天之内把这排水沟给我挖好，仓库门前
架上新的路债，铁丝网换成新的。到你办公室看看去。别别别，陈县长，那屋里啊不太干净。黄院长，怎么不干净了？是养狗了，还是玩猫啊？这闹鼠患，我在屋里啊放了好多耗子药，那味儿啊不太好闻。没事儿，走看看去。等等，既然陶院长不方便，就别难为他了。陶院长，个人喜好还是收敛着点，别染上一身花柳病。你可是军务在身。是是是，陈县长教训的是。我们走。是。陈县长好走。陈县长，您都好，抓紧办吧。是。刚才有什么发现没？没有。没闻到胭脂水粉的味道。胭脂水粉？你说在这县城里，谁会用这么妖媚的胭脂水粉？您说，谭天君的姨太太，那陶大明不是给谭天君拉去了吗？孺子可教了啊！玉长，那这回麻烦可大了。不怕，敌变我变，咱们的作战预案也得调整。您是说，出其不意，攻其不备。人家好说歹说。说了老半天，才一个人出来，专门来看你呢。在下心领了。陶营长，那怎么样啊？明天攻打县衙门，你还得多多帮忙啊。我陶某人不爱江山爱美人，这个你不知道吗？当然知道了，人家不是来了吗？就陈静湖那一连的人马算个啥？回去告诉谭天君，准备给陈静湖收尸吧。好，陶营长快人快语，我就喜欢你这样的男子气概。我也是。走吧。你们干什么？这帮狐狈！哎呀，江哥哥，李大夫，这刘振华的军队怎么还不来啊？晚了，老子不干了。太爷，我看咱别等了，就凭咱府城这二十几号人，加上陶大明的兵，拿下个县衙算个啥啊？也好。今天晚上他们要是不来，明天拉上陶德明的部队先动手。走，带我去看看李一晨这个老混蛋去。旅长，一切都已经安排好，按照您的指示，咱们先拿到九龙，再敲出一个进城的。风我已经放出去了，就说出城是今夜点戏。我们人少就得出奇制胜，知道这叫什么？这叫明修栈道，暗度陈仓。你呀、啊，还不能出城，要麻痹他。在城里找一个好玩的地方，一定要让谭府家丁看到。长出息了，你小子。不过这个方案我给你补充一点，总攻的时间必须提前到十一点，防止他们两股力量并成一股。对，各个击破。陈县长，不好了，我爷爷被绑票了。
我亲眼看见他们把老爷子抓走了。老人家被绑票了。这是在我们家门上留下的。吴三爷，就是王子窝身上的土匪头子。这其中肯定有诈。曹连长，集合队伍到谭府看看。是。李晨，听说你早年间就是革命党，身子骨够结实的。可惜，幸好革命不彻底，你没让你们的大小军阀断子绝孙。断子绝孙，我有三个婆姨，生了四个儿子，我是不会断子绝孙的。你呢，就剩下一个孙女，还要嫁给一个不成气候的共产党。你是兔子尾巴长不了，咱们走着瞧。太爷，太爷，陈金虎带着部队赶过来了。怎么回事？他们怎么知道这么快啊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我是交给王子窝山上的弟兄们做的，他们可能是用的绑架收钱的办法。都是混蛋！我弄这个老家伙来，可不单单是为了报他给谭武作证的仇。我知道了，太爷，你是想用他来扰乱陈金虎的心。您说吧，怎么办？烧死他！好，快点！龙吞沙滩，爷爷，老人家，爷爷，不对，韩天君肯定有诈。不行，照顾好你。其他人跟我到军火库。快！停！赶紧通知原子小姐。哎呀，你说陈俊虎这小子，他真能中计吗？自古都是英雄难过美人关，就李哥英那小妮子一哭一闹，他还有心思想别的吗？啊！韩旅长，韩旅长，哟，三爷，韩旅长，怎么说？壮气啊！拿下军火，怎么样子？好，来，走，出动。站住！干嘛的？找你们陶营长。谁派来的？谭旅长派我来的。等会儿我去他们吧。走。赶快给老子投降！老子现在是谭旅长的人了。侯大明，你放着堂堂正正的人不做，非要给土豪劣绅当狗！放开！快点！快！来人，给懂事的打个招呼。都为了兄弟们，都为了陶大明，为了夺命革命啊！别再为了卖命了。我是陈金虎，我可以代表冯总司令说话。凡是放下武器投降的，可以免死。
爹敢投降，老子毙了谁？老队长马上就来接应我们了。罗林，是，走吧。掩护。哎呀，留守！给你报仇了。冯总司令，静湖啊，你可来了，二位一路辛苦。好，我现在向你宣读国民革命政府任职令。鉴于蒲城县县长陈静湖任职不足半年，意志豪强，平反冤狱，兴教办学，深得民众拥戴，功勋卓著，特任命陈静湖为中华民国国民革命军第135师少将师长。冯总司令，这个任命恐怕我不能接受，不过冯总司令和蒋总司令的美意我领了。静湖，你这是为什么？冯总司令，我还是那句老话，第一，我当初加入共产党的时候，一不为官，二不为财，第二，我的同事卢万豪同志带来了我们组织上的任命，我必须无条件的服从。我代表李大钊同志向总司令带一个话，感谢您为我党的合作。人各有志，不能勉强，我尊重你的选择。那我送你一份礼物吧。拼命流血求解放，一往直前不回头，重层压迫
皆推倒，要使平等，献周。像你陈静湖这样文武兼备的青年才俊，实是不多呀。尽管暂时分别，但我相信，总有一天能并肩战斗。为此，我特地把刚写的这首秋八诗送给你，给你加点油。为使你终身信仰的主义去奋斗吧。林院长，是不是我们浦城县太穷，有不呢呀？程县长，我为你编了些十洋道情，我给你唱首听听。县长，你帮我们种的庄稼还没有收呢，怎么就走了呢？县长，我和同学们知道留不住你，希望你把这碗水喝了，永远别忘了我们城关第一小学。各位，静湖虽然在此当县长不到一年，但我会把这里的父老乡亲、兄弟姐妹、浦城的山山水水一辈子记在心里。虽然我已尽力，但仍有愧对大伙的地方。静湖在此给大伙鞠躬了。陈县长，陈县长，陈县长，我来这儿啊，就想问你一句话。老爷子，您说。老爷子，您是不是就想问我们陈县长什么时候娶你们家孙女呀？啊？不是，不是。我知道你是共产党，可我在想问问你，将来你们共产党得了天下以后，人人都会像你这样当县长？问得好，我只是共产党中小小的一员，我相信其他任何人在这儿当县长都会比我干得好。我们共产党人不是为了升官发财才奋斗的，就是来给大伙当工徒的。乡亲们，你们听到了吗？景湖是咱们的好县长啊，好县长。我爷爷同意了。你跟我走了，学校的孩子们怎么办？你放心吧，我都安排好了。走。嗯。各位小家见我也，看我今天说正言，主爷们说正言，不成县以前政府乱，原刘成大人包青天，包衙门包青天。
像你这贫苦无私的郑少杰，害我不知咋感谢，咋也没咋感谢。